同学们，大家好，我们今天来讲第二次课。上节课我们也留了课后作业，希望大家去回去做一个阅读。那么今天的话，我们将重点讨论的主题是我们罪犯矫治它的发生的地点，就是一般情况下是发生在监狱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我前面也提到过，在座的各位同学很少有机会去亲身进入监狱，了解监狱是什么样子的。所以说下面我们主要是向同学们介绍监狱这样的一个环境是什么样子的。一般来说的话，监狱给普通大众的印象就是高墙、铁丝网还有铁门。那么监狱这么一个特殊的机构是怎么产生的？是，然后它的作用是什么？然后在罪犯矫治的过程当中，它起到了什么样的具体的作用？以及我们罪犯心理矫治它所处的这个环境，也是监狱它的形式是什么样子的？那么上节课我们给大家布置了一个作业，要求大家回去进行阅读。那么阅读这本书里面的一开始这本书福柯就向大家展现了一个18世纪执行死刑的一个场景。我们来仔细的去回顾一下。在这本书的一开始，然后福柯就写道，1757年3月2日的时候，达米安他因为谋刺国王而判处死刑，然后他乘坐囚车，身穿囚衣，手持2磅重的蜡烛，然后被送到行刑的广场。那么在那里，然后用烧红的铁钳撕开他的胸膛和四肢上的肉，用硫磺烧焦他持有4斤凶器的右手，再将融化的铅汁、沸滚的松香、蜡和硫磺浇入撕裂的伤口，然后四马分尸，最后焚尸扬灰。这是达米安案件当中详细记录的行刑的场景。另外在当时的阿姆斯特丹报也报道了当时行刑的场景，最后他被肢解为4个部分，这个四马分尸的过程费了很长的时间，因为一马不习惯硬拽，于是改用6匹马来替代4匹马，但是仍然不成功，于是鞭打一马，以便拉断他的大腿，撕裂筋肉和扯断关节。这段描写在当时可能是一个比较常见的一个行刑的场景，但是在现代社会基本上是看不到了，看不到了。那么这样子的处刑场景的话，在当时的社会在法国还有欧洲各个地区是时常可见比如说像这个法国大革命处决场景是一个经典的画面。那么通过这个经典的画面，我们会发现公开的对犯罪人实施酷刑、肉体刑，然后普通的公众然后观望。按照福柯的这个描绘或者福柯的界定的话，把它作为是公共警官的一个惩罚，大众把它作为一个景观或者是作为一个观赏的场景对象来进行看待。这是文章的一开始。那么在文章的后面，马上福柯提到80年以后，就是刚才的这个场景，达美安行刑的这个场景发生的80年以后，然后就出现了另外一个场景。他描绘了当时的巴黎少年犯监管所他的规章，我们来看一看这个规章。比如说第17条，犯人作息日冬天从早上6点开始，夏天从早上5点开始，
每天劳作9小时，学习2小时，作息日冬天晚上9点结束，夏天晚上8点结束。这是一个整体上的这个作息表。我们来看一下具体的规范。第18条，起床。第一次击鼓时，看守打开囚室门，然后犯人必须起床穿衣，并保持肃静。第二次击鼓时，他们必须穿好衣服，整理好床铺。第三次击鼓时，他们必须整队出发到小教堂做晨祷，每次击鼓间隔5分钟。第19条，祈祷由牧师主持，诵读道德或宗教经文，整个过程不超过半小时。第20条，劳作，夏天5点上课，冬天6点上课。犯人到院子里洗脸洗手，领取第一份面包。随后，他们编成劳动小组开始工作。劳动时间，夏天必须从6点开始，冬天必须从7点开始。21条，进餐。10点暂停工作，到食堂就餐，然后午餐后休息到10点40分。22条，学习。10点40分，随着击鼓声，犯人列队分组到教室。上课时间为2小时，交替学习读写、绘画和算术。23条，12点40分，犯人以组为单位离开教室，回到各自院内休息。12点55，随着击鼓声，犯人按劳动小组集合。然后接下来就展开下午的工作。我们来看一下24条，1点，下午1点，犯人必须回到工作车间工作到4点。25条，4点，犯人离开工作车间，然后按就餐小组集合。26条，5点以前是晚餐和休息的时间，5点整返回车间。晚上继续劳作。第27条。夏天7点，冬天8点，劳动结束，然后在车间里最后发一次面包。有一个犯人和一个看守用1刻钟的时间诵读一段道德教诲，然后做晚祷。第28条，夏天7点半，冬天8点半，犯人必须回到各自的囚室。第一次击鼓的时候必须脱去衣服，第二次击鼓的时候必须上床就寝。那么这是第二个场景，这两个场景形成了鲜明的对比。一个是血腥残忍的场景，在这个过程中，不仅刽子手或者行刑者是一个血腥残忍的一个形象，其实在福柯的眼里面，公众也是一个残忍的形象，因为面对着刽子手，残酷的刑法，公众带着观赏、带着狂欢的心理去观看，或者是去围观这个行刑的场面。在福柯看来，这样的行刑的场面对公众的影响其实是非常深远和巨大的，因为观看这样子的场景，并把它作为一个狂欢的一个场所，然后带来的是公众对残忍行为的高度的容忍，那么提高了普通人群对残忍事情的宽容性。另外一个场景就是青少年监所这样的一个规章制度表，我们可以感觉到是一个沉静有序，而且非常精确，精确到每一分钟。这样的一个针对犯罪人的一个管理或者是一个处罚的一个步骤，这两个形成鲜明对比的场景，前后发生转变的时间只有短短不到100年，也就是80年的时间。在福柯看来，他们代表了两种惩罚方式，在80年之前，我们是景观式的肉体刑，或
或者是酷刑。那么八十年以后，这个肉体刑酷刑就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种看起来比较温和、精心计算的，但是实际上是更严格的一个针对罪犯的惩罚方式。在福柯看来，我们的社会进入了一种规训的社会。所谓的规训，我们在前面的这个规章制度表里面可以深刻的体会到，从早上起床开始，每一分钟干什么事情都被严格规定好的，然后所有的犯罪人都按照这个规范，按照这个规章严格的执行。从表面上看，一个取消了肉体刑的社会，那么采用一个脱离了感官刺激温和的惩罚方式，似乎是人类的进步。但是福柯却并不这么认为。福柯认为的话，无论是前面的这个酷刑制度，还是现在的这种规训制度，或者是现代的监狱制度，都是权力运行的一种模式。后者的话并不是真正的人道主义，而是为了更好的加强社会控制，对各种各样的犯罪进行全面的、细微的、高效的管理。那么在这个管理的过程中，这个规章制度执行的场所就是我们的监狱。所以说从福柯的角度的话，对监狱的认识可能更为深入，或者是有一种不一样的视角，深入的视角。那么通过研究历史，我们会知道监狱很早就存在，无论是在古希腊、古罗马，很早就有关于监狱的记载。到了中世纪的时候，西方社会的监狱的话已经遍布世界各国，但是在当时在监狱里面的话，它主导的刑罚是死刑、身体刑和财产刑。那么自由刑的话并没有进入当时的刑法体系。比如说我们的美国宪法就能看到当时的这个痕迹。美国宪法修正案第八条当中提到，不能索取过多的保释金，不得处以过重的罚金，或施加残酷的非常的刑罚。通过这个修正案可以反映，在当时美国社会的主要的刑法体系的话是财产刑以及身体刑，或者是酷刑或者刑。那么正是在这个阶段，然后全世界各国都开始出现了刑法的改革，出现了各种的刑法。那么自由刑的话开始全面的进入刑法体系，也是在这个阶段。福柯刚才提到的短短不到百年的时间，八十年的时间。那么刑法的中心从以前针对身体制造痛苦的酷刑，转向了剥夺自由和权利的自由刑。那么包括的形式包括强制劳动、监禁、禁闭、苦役、限制活动区域、限制供食、单人囚禁等等。那么正是因为刑法的主要的形式、惩罚的主要形式发生了改变，那么长期存在的监狱它存在的价值也发生了改变。我们可以从一幅草图里面来看到这种方式的改变对监狱的影响。这个草图来自于18世纪、19世纪的哲学家，也是思想家边沁。边沁手绘了一个，就是他对监狱的设计的方案，把它称之为圆形监狱。他认为这样的监狱能够更高效地管理犯人，这和前面的福柯提到的现代的自由刑其实并不是一个真正的人道主义的刑法，它只是为了更高效
更合理的，或者是更密集的去管理犯人或者是犯罪人。犯罪人，在这里面，我们想向大家介绍一个比较重要的学者啊，就是刚才提到的哲学家，还有哲学家、学者啊，边沁。边沁的话，一般被认为是功利主义的创始人啊。功利主义的话，是哲学当中的一个分支，其起源于18世纪末、19世纪初。简单来讲的话，功利主义者认为，一个正确的选择是选择那种能产生最好结果的方案，能够完全从结果的上来去衡量一件事情的好与坏，好与坏。在西方教材当中，边沁往往是以这样的形象出现在教材当中的。那么这个形象的话，并不是边沁本人的照片，而是他的木乃伊木乃伊，在这个西方比较经典的教材当中的这个形象边沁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图片当中，边沁的头颅是用蜡做的他真正的头颅的话，其实是位于这个下面的位置下面的位置。边沁的去世以后，把自己的身体做成木乃伊，然后木乃伊存放在现在的伦敦大学的学院，也就是他的母校，并且向公众完全的开放。那么通过这个事例的话，大家可以从一个方面去了解边沁的他对人性的态度。那么我们后面去看待他的一些哲学观念，就能够去理解了。在边沁看来，人的本性是享乐的，因此他主张要用惩罚来遏制犯罪。但是另一方面来讲，惩罚的存在能够预防更大的危害，否则的话不应该被轻易的加以使用。人在进行犯罪的时候，他是去衡量利益的得失，然后通过利益的得失的衡量去判断是否要实施，包括去判断犯罪所得的收益，以及未来出现的惩罚所带来的痛苦，评判两者之间的利害关系，然后来进行决定是否要进行犯罪。那么正是因为这样的一个利益的衡量，边沁建议刑法的目的的话，是在于给犯罪人以痛苦，以抵消他犯罪可能所带来的快乐。那么通过刑法的代价，然后应该高过犯罪的所得。所以说，当人选择是否要犯罪的时候，他通常会通过趋吉避恶，然后来进行选择是否要进行犯罪。边沁不仅提出了这样的理论，他还进一步创造了一个叫做道德微积分，或者说就是一个道德的公式。他认为通过这个公式，可以用数学的方法去计算人们从事特定行为的可能性，包括犯罪行为。但是他也提到了，因为人的动机相当复杂，所以他的这个公式要考虑的因素也很复杂。那么基于以上的观点，然后边沁认为，为了达到遏制犯罪的目的，我们的刑法应该能够有以下4个效果。首先的话，刑法应该可以去预防犯罪。如果不能预防犯罪的话，那么也要使犯罪人去实施较轻的犯罪，通过这个来减少这个犯罪，或者是减少严重犯罪的可能性。
另外的话，我们要通过刑法达到的第三个目的是要尽量的去减轻犯罪所带来的伤害，也就是我前面提到的，犯罪它的后果其实是非常严重的。那么边沁也提出来，要通过刑法，然后尽量的减轻或减少犯罪所带来的伤害。另外的话，从成本考虑，那么刑法的话也应该能够尽可能的降低预防犯罪的成本。正是基于以上的哲学思想，然后边沁提出了，或者是给出了这样的一个圆形监狱的设计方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圆形监狱的设计方案，它是有一个中间的塔楼和四周环形的囚室组成，然后在这个环形监狱的中心就是瞭望塔。所有囚室对着这个瞭望塔，每个囚室有一前一后的两扇窗户，一扇朝着中央的塔楼，另外一扇背对中央的塔楼，主要是作为通光自用。那么这样的设计可以使处于中央塔楼，也是瞭望塔的我们的监狱管理人员，也就是监视者，可以非常方便地去观察到每一个囚室里面的每一个罪犯的一举一动，然后以达到对犯人的行动了如指掌的目的。每一个，因为这个瞭望室也是中央塔楼，它有百叶窗，所以说囚犯并不知道中央塔楼的具体的情景，所以说也不知道自己是否被监视以及何时被监视。正是基于这样子的不确定，囚犯一般不敢轻举妄动，从心理上感觉到自己始终处于被监视的状态，时时刻刻迫使自己循规蹈矩。在边沁和福柯看来，通过这样的形式的话，这样的监狱设计的话，那么其实可以达到一种自我监禁的实际效果，因为每一个囚犯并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被监视，所以说时时刻刻对自己的行为都非常的关注，然后时时刻刻迫使自己循规蹈矩，这也体现了现代监狱对罪犯的一种高效的控制方式。这幅图画的话就反映了刚才我们提到的，在这个图画的远端就是我们的中央塔楼。那么这个图画的近端的话，就是一个单独的囚室，然后囚犯的话在这个囚室里面，然后他因为这个远端的瞭望塔或者中央塔楼，它是有百叶窗，所以说囚犯是不能够看见这个瞭望塔或百叶窗的这个监管人员是如何活动，或者是否在监视自己，以及什么时候在监视自己。所以说，他始终处在一个认为自己被监控的状态，从而达到一个自我囚禁或者是监禁的目的，然后实现高效的管理。基于这样的思想，全世界各国的监狱在当时都是采用了这样的设计。那么，这也反映了我们监狱的当时的一个状态。这是上世纪20世纪30年代的时候，我们北京一个监狱的设计。那么这个监狱的设计的话，也很好了体现了边沁还有福柯所描绘的这样的一个监狱的作用，或者是它的价值。这是中央的塔楼的形状，以及内部的构造。那么，另外的话，监狱后来经过一些发展，然后慢慢的产生了一些变化。这是从19世纪末开始，一直到上世纪二三十年代的发展。那么到了今天，监狱也发生了一些变化。我们来回顾一下这些变化。首先的话，这是我们国内的一个已经废弃的，七八十年代曾经使用过的监狱。
那么这个瞭望塔，这个塔楼也是很非常明显啊，也是我们传统的普通的大众对监狱的一个印象啊，高楼，然后铁窗，然后铁丝网或者是铁门啊，铁门。那么发展到现在的话，我们国内的监狱其实在外形上，在功能上还是有所改变啊，这是我们当今的啊北京的一个监狱。它的外观，这是咱们国内的监狱。另外的话，我们可以看一看国外的一些比较经典的监狱的形态。这个是泰国的中央监狱。那么这个监狱的话，属于安全等级最高的一个监狱。所谓的安全等级，指的是在这个监狱当中，它是关押的最严重的，犯罪人或者是罪犯，那么针对这些危险性最高的犯罪人和罪犯的话，我们需要采取相应的安全措施，那么以防发生意外。那么这些罪犯的话，包括死刑犯，还有重刑犯，重刑犯。那么大家可以看出来，这个监狱戒备森严。这是美国特别有名的美国纽约特别有名的克里斯岛监狱这也是一个重刑犯的监狱，和刚才的泰国的这个监狱非常相似，也是戒备森严，也是安全等级最高的监狱之一。我们接着继续。另外的话，我们可以看一下欧洲的一些监狱，这个监狱是来自于欧洲格鲁吉亚，的一个监狱。格鲁吉亚是欧洲大陆犯罪率最低的国家，但是它的监禁率却是最高的，这是一个安全等级比较高的一个监狱。这个监狱的话是日本的监狱，然后日本的监狱的话，传统来说的话是日式监狱，日式监狱，然后这是一个日式的单人间。那么日本监狱的话，近几年来发生一些比较大的变化，主要而且引起了比较大的一些社会争议社会争议。那么主要是争议就是日本监狱的话，它在一个全国高龄化的一个背景下，监狱的狱犯也出现一个高龄化的特点。那么日本，为了这个应对狱犯高龄化的这样一个特点，然后做了一些监狱的改造，比如说日本北海道，这个监狱的话，它从传统的日式监狱把它改造为西式单人间，西式单人间，然后条件相对更好。那么这样的一个改变的话，因为被害人家属表示难以接受，在当时引起了不小的社会的争议。那么通过这件事情，我们可以有一个发现，就是我们在针对罪犯进行矫治的时候，我们在讨论这个主题的时候，往往其实是忽略了被害人家属的感受，这也是我们未来要面临的一个课题。和日本比较类似的情况的国家是瑞典，瑞典的话最高安全级别的监狱，它全国的，因为瑞典是一个低犯罪率的国家，然后监禁率也很低，那么全国的在押的罪犯的话，一般保持在4000到5000名罪犯，所以说哪怕是最高安全级别的监狱，在其他国家戒备最森严的这种监狱条件下，在瑞典，它的这个监禁条件是比较好的，而且瑞典监狱系统或者瑞典司法系统，已经基本接受了一种观念，
就是我们的监狱要人性化的对待囚犯，为他们提供矫治的良好条件。那么，通过前面的这个发展的过程，我们发现，其实我们的观念已经在开始慢慢的发生变化了。前面我们讨论的是怎么给他施加惩罚，让他痛苦，或者是规训他的行为。到了最后，特别是到了瑞典的时候，不是去处罚他，而是为他们提供矫治的良好条件。两个条件，我们可以做以下的总结。第一个的话，就是监狱的功能和形式其实一直在变化，随着社会的发展，那么从最初的惩罚人、制造痛苦，到后来的去规训人、改造人，那么到了现在的话，开始慢慢的向服务人的角度去发展。第二个的话，这种发展的过程和社会的大背景有关。比如说日本，它是有一个人口高龄化的一个趋势。那么另外的话，在瑞典，因为它的犯罪率很低，而且监禁率很低，它有足够的社会资源来去处遇或对待犯罪人或者是囚犯。因此它的监狱的功能就有所不同。另外的话，我们通过前面对监狱的这些详细的或者是系统的这种梳理，我们会发现在监禁犯罪人的过程中，其实我们是做了一个分类的处遇。我们所谓的高安全等级的监狱，往往关押的是重刑犯或者是死刑犯，那么他的安全等级就比较高，而且相应的一些监狱的措施就会不太一样。那么通过这件事情的话，我们会知道我们的罪犯在进行管理的时候是需要进行分类的。那么可以推论到我们将来对罪犯进行心理矫治的时候，也要需要进行分类处遇分类处遇。最后一个需要我们总结的是刚才我们也刚刚提到的，在罪犯心理矫治的过程中，我们经常会忽略一个很重要的群体，也就是被害人家属或者是被害人。我们在进行矫治的时候，是不是可以把被害人或者是被害人家属的感受能够纳入进来，能够更好的去解决或者是管理犯罪问题。好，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讨论的主要的内容。我们下一节课再见，谢谢大家。